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永嘉大师正道歌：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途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而彼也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遭拔舌成沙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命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换取机关牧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接根源佛所应。在业寻之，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清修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净无根得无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近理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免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经风自高，冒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因机终不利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不自疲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二言是功德，指责诚无善知识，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义通，说义通，定慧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分波失却微，天龙极清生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寻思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难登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与诸何辱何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助然者，沉吟幽邃长冲下，悠游静坐也增加。去即安居时潇洒，觉即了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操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
我今解此如意珠，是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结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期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。豁然盈彻周沙界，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，豁达空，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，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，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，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眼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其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北岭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参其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语无灵觉何交涉？不可毁，不可赞。体若虚空勿雅爱，不理当处禅湛然。密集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起何宗，报道摩诃波罗蜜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惶惑。见法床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事。第一迦叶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风流入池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能够尽除光实现，心法双旺性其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甚远兮邪见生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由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瞻寒林无杂树，欲觅深沉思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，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悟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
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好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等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莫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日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解。直指惟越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宿债。昔逢王善不能称，并欲依王争得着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所中生莲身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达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诀。有二比丘扮云纱，玻璃荧光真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胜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漫径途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广见谤苍苍，未了吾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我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圣四川王桃心。天生修缘挂圣号，等待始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齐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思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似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从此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坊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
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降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王嘉玲。后学不是导读吗？我 OK， 我 OK。这边有，好，这边有 OK， 我 OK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王嘉玲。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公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草普渡，无灾无难，祈求三草普渡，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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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